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冬天天气比较寒冷，我们的呼吸道也是变得比较脆弱，容易受到寒冷的空气侵袭，很容易受到感冒病毒的感染，导致喉咙肿痛，咳嗽不止。咳嗽不仅会给身体带来不适，影响睡眠，还会令人疲惫不堪。我们除了要及时保暖，还要在饮食方面入手，给家人多吃一些润肺止咳、清热解毒的食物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润肺止咳养肺汤，不仅美味营养，还能够治疗咳嗽，达到润肺养肺的作用。酸酸甜甜，口感很好，做法非常简单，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新鲜的橙子。橙子它不仅是一种美味营养的水果，它还是止咳第一名。每天坚持吃它，喉咙舒服，咳嗽也停了。橙子是酸甜可口的味道，它维生素 C 很丰富。橙子它可是个宝，不仅好吃，还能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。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它还是润肺养肺的高手。橙子它的功效有缓解咳嗽，对于肺燥引起的咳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橙子皮中的陈皮油还能够有效的止咳和化痰。我们一定要用新鲜的橙子，这样它的效果会更好。不管是蒸着吃还是煮着吃，吃上就特别的舒服，让你从喉咙一直到肺部都特别的顺气。如果连续吃上2天，喉咙干痒、疼痛的症状都会消失，咳嗽的症状当天晚上就能够停止。我们先准备新鲜的陈皮，要把表皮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再切开，把里面的果肉取出来，这个陈皮也不要扔掉啦，我们先把它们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个百香果。百香果又称为鸡蛋果，是一种热带和亚热带的常见水果，它有一股独特的香气和酸甜的可口味道，深受大众的喜爱。百香果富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钾、纤维等多种营养成分，这些成分对身体健康都有重要的作用。它可以增强免疫力。百香果中的维生素 C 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可以帮助身体抵抗病毒和细菌侵袭，尤其是对于肺部来说，增强免疫力意味着能够更好地抵御呼吸道疾病，降低肺部肺炎等疾病的风险。百香果中的抗氧化物质能够清除我们体内自由基，有效地减少氧化应激对肺部细胞的损害，这对于肺部疾病如慢性阻塞性肺病和肺癌等都有积极的意义。百香果中的维生素 A 对于维持呼吸道黏膜的健康是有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它可以帮助修复受损的呼吸道黏膜，减轻咳嗽、气喘等呼吸道疾病。在干燥寒冷的冬天，多吃一些百香果，有助于止咳化痰、抗菌消炎，增强免疫力，有效的预防感冒，还能够润肤美颜、润肺止咳、安神助眠、延缓衰老、提高身体免疫力等等。百香果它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开果即食，还可以用它冲开水喝，或者是做甜品，还可以用来炖肉，滋味酸甜，让我们的舌尖味蕾真真切切享受到多种水果交织到一起的滋味。如果你百香果买太多的话，还可以将果肉取出来做成果酱，放在冰箱里保存，每天用开水冲一杯来喝，能够滋润美丽的过冬天。百香果的话，我们把表皮清洗干净，然后切开，先用勺子把中间的果肉给它取出来，
果皮也不要扔掉啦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块的老姜。大家应该都有经常听到这样的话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你是不是觉得生姜只是一种普通的调味料呢？其实生姜还是一种神奇的中药材。生姜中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挥发油、姜纳素等等的有效成分。这些成分对人体很有益的，有很高的医疗药用价值。生姜可以榨汁，可以生吃，可以煮水泡茶、炒菜做汤，可以做糖，还可以做饼干，各有各的风味。吃生姜最有效的那就是预防和治疗感冒啦。感冒是一种常见的呼吸道疾病，它的症状有发烧、头痛、咳嗽、流鼻涕、喉咙肿痛等，尤其是冬天天气变化大，更容易发生这些症状。那么吃生姜就可以预防感冒和咳嗽啦。生姜是具有很强的抗病毒和抗菌作用的，它可以对抗多种引起感冒和病原体的作用，如流感病毒、呼吸道核爆病毒、肺炎链球菌等等。生姜具有发汗解表的作用，能够通过促进血液循环，加速体内新陈代谢，帮助排除体内寒邪和毒素，从而降低体温，缓解发烧症状，还能够温肺和止咳的作用，能够通过刺激呼吸道的分泌，润滑喉咙，抑制咳嗽反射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所以在寒冷的冬天，不管你有没有感冒，我们都可以每天适量的去吃一些生姜，可以直接泡水，还可以煮汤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。生姜千万不要去皮，直接清洗干净就切成薄片。然后我们把橘子和百香果皮全部倒入砂锅中，再把生姜片也加进来，加入适量的冰糖和大约600毫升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将这些食材煮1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用筷子将陈皮和百香果皮夹开，然后把百香果果肉倒进来，焖上2-3分钟，就可以装碗开喝啦。这款橙子百香果茶非常的好喝，酸甜可口，老人孩子都很爱喝。尤其是冬天天气寒冷，我们可以隔三差五煮一次给家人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。那如果你已经发生了感冒和咳嗽的话，连续喝上1整天的话，咳嗽的症状当天晚上就能够缓解，第二天喉咙也舒服啦，痰液也清除干净啦，肺部也顺气啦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